挑战100道离谱料理之蒸红烧狮子头，但是看起来有一点无从下口，想到你们有可能会害怕，我又试着改成了美味一些的样子，却又没有那么特别了。选来选去，叶子我决定2个都做，那就先做这个版本。放心，食材里没有狮子。脑袋的部分就用传统狮子头做法，把姜末、葱末、洋葱混合进猪肉末，再敲一个蛋，一点馒头末。通常还要加一点脆脆的东西，比如马蹄或者我正在炖的莲藕汤里的藕，脆甜爽口，还能增添家乡的味道。我们湖北人炖的藕汤可是很好喝的，你要不要来一碗暖暖胃？摔打出丸子里面的空气，才能让它更加紧实，支撑它的造型。我就喜欢看它这样一点一点的变成焦糖色。接着炒糖色，做红烧酱汁。红烧狮子头，请品尝，得配着米饭吃。蒸饭的时候冒出来一个泡泡，它看起来真的好开心。狮子的脸看起来像个鸡块，那就把鸡肉碎加上洋葱、黑胡椒等调料扒拉扒拉，用刮刀塑形。剩下的这些你知道的，我一直很会处理边角料，也一起冷冻起来，裹上脆脆的炸糊，油温170度。我的鸡块预制菜很脆的，高温让我的鸡块酥脆，却让我的狮子脸变得圆润丑陋，只能用山药泥2次塑形，顺便切出一点毛发的感觉。直上午餐肉头发，再染上红烧肉色。接下来制作第2道，用土豆泥包裹红烧狮子头塑形。这么看起来还有一点像跳跳虎，慈眉善目的，那就给他脸上多挖一点皱纹，增加威严。你喜欢叶子这道正宗红烧狮子头，还是这个呆萌狮子头？拍完的这一天正好是跨年，我为自己做了这一顿承载家乡记忆的饭菜，无论是传承的味道，还是脑洞大开的创意料理，都代表着我对新年的期许。希望这一份热气腾腾也能一直暖到你的心里。